山新歌《光亮》又有新物料输出了，大型纪录片《紫禁城》主题歌音乐专辑上线。前段时间只知道是12位正能量、高水准、实力派的歌手，但并没有具体的阵容介绍。近日，官方发出音乐专辑阵容官宣短片，阵容十分豪华，涵盖了每个歌手的精彩 part， 可以说非常用心了。周深此次的演绎再次让观众感到惊喜与震撼，把网友们的期待值瞬间拉满。短片中的背景是给人震撼之感的文化瑰宝故宫，周深身穿红色外衣搭配黑色内衬，帅气十足，满满的中国风气息。短短的一句“莫听穿林打叶声，一蓑烟雨任平生”，给人一种仿佛置身在紫禁城，领略千年中华文化的感觉，代入感太强了。不少网友称周深的戏腔又进化了。周深用空灵的嗓音与独特的唱腔，将这东方魂韵之美体现得淋漓尽致。困在这两句出不去的友友们有没有？虽然只有短短的13秒，却足以看出周深的强大唱功。大气磅礴的建筑综合国潮音乐元素与现代音乐，听着紫禁城里的歌，一起见证了这段600年的变局。节目原定于国庆期间与大家见面，但是没关系，好歌值得等。这两句足以听到天荒地老了。再抖抖官方，希望在上线前再多掉落点花絮，好听到可以无限循环的程度了。过尽千帆，这首歌曲发行2周年了。在这个值得纪念的日子里，让我们用心聆听周深演唱的这首好听的歌曲吧。与周深过尽千帆，地球横越，只为途中与他相见。有时候心中的遗憾就是没有去过周深的现场，只是通过屏幕感受他的舞台，听着他的声音莫名的幸福。他的声音独特空灵，饱含深情，每一首歌都有独特的魅力，让人听不够。有的是充满正能量，有的是虐恋，有的是甜蜜，有的是欢快，不同风格不同曲调都让他演绎到极致，他人无法超越。这首过尽千帆你们喜欢吗？夕阳它流淌着熟悉的墙，岁月它蹉跎了你的脸庞，孤单长路，各自在奔四方。开篇用悠远空灵的曲调夹杂着微许淡淡的忧伤，我们都是孤单的，却因为周深的陪伴彼此有了依托，在这首歌的副歌里释怀，分分合合，缘深缘浅，终会相见。因周深的歌声让我们对美好世界有了更多的眷恋。在这干干净净的尘世间，我们分分合合的一瞬间，听着这样的歌词是不是特别洗脑呀？这首歌曲给人的感觉就是干净温柔，没有一丝娇柔造作。周深的低吟浅唱、引吭高歌都能让我们沉醉，仿佛他的世界与我们的世界不同。他的世界像是水晶一样的干干净净，他的吟唱又让我们进入了那个水晶的世界。我们相会，说完再见还能再见，这都是生生世世的缘深缘浅。过尽千帆，地球横越，只为途中与你相见。在这干干净净的尘世间，过尽千帆，地球横越，只为与周深相见。不知有多少小伙伴们的愿望是看周深的现场，在有生之年为了自己喜欢的人而努力吧。过尽千帆，只为与他相见，这首歌曲越听越有感触，歌曲里也有周深对生理们的爱和诉说。你们也喜欢这首歌曲吗？